雨刷的噪音咕咕叫，让人抓狂。雨刷跳动产生噪音的原因和解决方案。为什么前挡玻璃雨刷会跳动，产生噪音？有人说玻璃太脏，好像不是哦，清洗了，去油膜也没用。而且跳动常发生在玻璃镀膜后，这时候玻璃表面是非常光滑的。有人说雨刷没有垂直玻璃面，可拿扳手猛力扭转雨刷钢架，让雨刷垂直玻璃。问题是，前挡玻璃有一点弧形，就算你调整了钢骨，垂直了左半面玻璃，也没法垂直右半面玻璃，无法两全其美啊。事实上，雨刷橡皮永远不可能垂直前挡玻璃，也不需要。雨刷是有一个可以自由旋转的空间余裕，就像你不可能垂直拿着扫把扫地，扫地时，通常扫把和地面是有很大的角度才好扫。熊哥做了下面的图解说明。新的雨刷弹性佳，左右钩缝大小相同。此时，不管雨刷向左或向右走，它都能适当旋转角度，很顺的移动，不会卡卡的。以这个图为例，新的雨刷向右扫动时，橡皮顺势转动，就像扫把扫地一样。下图的旧雨刷，用久自然变形，弹性差，左右钩缝大小不同，它已经习惯性变形翻转。当旧雨刷向右扫动时，它常会如下图转动变形，阻力当然大，所以它会跳动。那么我们要用扳手矫正雨刷吗？用扳手调整效果不佳，可能更糟，熊哥不建议。还有的人花了一笔钱把镀膜再镀膜掉，等于白花2笔钱。熊哥说，一支有名牌子的雨刷才200到300元，如果用超过6个月或刮不干净，可以直接换新。有人说，我的一支600元以上，不太想换，我想先检查雨刷是否变形。那么请检查橡皮两边沟槽是否不同。如果大不同，劝您还是换新吧。还没有订阅熊哥频道的朋友，麻烦您按一下订阅哦。